抱吧，快点的，关灯睡觉了。你们都说鹦鹉不能和猫养在一起，但是我家大鹦鹉偏偏就非常喜欢小猫，想抱吧，叫不叫？尤其是对这只新收养的小矮脚，更是视如己出。想抱吧，快点的，关灯睡觉了。过来，摸一下，摸一下，别动。甚至小猫想去别的地方玩，都会被大鹦鹉严厉制止。快点，抱，快点，哎，挂起来，是不是？睡觉。这么一来，我家小满不乐意了。这几天都是他和小矮脚一起玩，就他的暴脾气是绝对不允许同伴受欺负的。趁着大鹦鹉没注意，上去就是几个大逼咚。这家伙向来都是只动手不动口，揍完就跑。挨揍了吧？谁让你嘴巴这么贱？小猫咪了，你怎么总是说谎？小猫都没咬你啊？打出去，不行，出去。凭什么呀？要怪也只能怪你自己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也想揍你。有没有啊？好玩啊！我心想这局还得破，不然以后大家怎么相处呢？但是小矮脚好像很不喜欢大鹦鹉，每次相遇都是一个劲的往后退。好了好了，等咱长大就不怕它了。给你涂了好吃的蓝氏乳鸽猫粮，里面装的就是鹦鹉家大表哥，而且猫粮都是夹心甜甜圈颗粒，加上这个冻干生骨肉，闻着就很香。今天给你们多盛点，慢点吃哈。俗话说一鸽顶9鸡，这一袋整整2只鲜乳鸽，属于低脂高蛋白猫粮，就非常适合挑食啊、长身体的小猫补充营养，吃的嘎嘣脆，脸都贴一块去了。小猫咪，小猫咪，干嘛？快点过来！你老叫它干嘛呀？什么？睡觉了，你神经病吧你啊睡觉，好够没有？ ！OK， 你跟他道个歉，我就让他跟你一起来。为什么呀？说对不起干。嘛？你不是会吗？要病。